爱是一个没有尽头的动词，征服与被征服，占有与被占有，在缠绵悱恻之中建立起联系，相互依存又相互推远。强烈的爱如同心电图，上下起伏不止，你才活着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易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部引人深思的爱情电影《我的国王》。汤尼喜欢极限运动，特别是滑雪，因为能在滑雪中体会到自由放松的感觉。然而从来没有失误过的他，这一次从雪山上摔了下来，好在安全措施做得好，只有一条腿骨折，因此他前往一家康复中心接受康复治疗。那里有很好的康复训练设施，还有非常专业的心理医生，让患者的身体和心理都得到治疗。汤尼去的第一天就找到了心理医生，尽管他极度表现出一种这次事故就是意外的样子，可医生就他来找自己这一点就可以判断绝对没有那么简单。他滑雪那么多年都没有出现过意外，为什么偏偏这一次摔成这样？心理的问题也是一个极大的原因。汤尼是想说的，但不知道从何说起。凯莉建议他回去想想再来找自己。他做着康复训练，思绪回到几年前，脑海中浮现出一个男人的身影。那是一个平平无奇的周末夜晚，他跟弟弟和弟妹去了那条街最热闹的酒吧，而整个过程他的目光都锁定在一个男人身上。他知道男人的名字乔治，曾经和男人有过一面之缘，但显然男人已经将他忘记了。他不死心，想着肯定能被认出来，所以结束后拉着弟弟和弟妹在门口不肯离开。乔治果然认出了他，追了出来，叫出他的名字，却忘记两人在哪里见过。于是乔治邀请汤尼一起吃早饭，汤尼顺便带上了弟弟和弟妹。他们来到乔治的家里，在乔治做饭的时候参观了一下，屋子里干净整洁，东西也都摆放得很整齐，可以看出乔治是一个热爱生活的人。乔治的厨艺很好，这源于他的工作，厨师。现在他自己开了一家餐厅做老板。做过饭后，汤尼和卢卡斯相谈甚欢，但乔治还是没有想起两人在哪里见过。汤尼大学的时候曾在一个俱乐部做酒保，乔治是那个俱乐部的常客，总是喜欢挑逗漂亮的女孩，是大家口中的花花公子。其实在那个时候，汤尼就对乔治感兴趣，只是没有勇气表明心意。没想到时隔几年，两人会再一次遇见。不知不觉天已经亮了，离开时两人留了联系方式，没过几天他们就又见了面。乔治什么也没说，带着汤尼来到一个婚礼现场。要结婚的是乔治的朋友，汤尼很高兴，肯带他来参加朋友的婚礼，那必定是想告诉所有人，他们的关系不一般。在新郎新娘接吻的时候，他们看向对方，眼神暧昧。晚上两人便度过了浪漫的一夜，他们被对方深深迷住，有种相见恨晚的感觉。当乔治说出那句“我爱你”的时候，汤尼是表示怀疑的，他不相信乔治这么快就爱上了他，更多的是一种不自信和自我怀疑。但他已经掉进了乔治的温柔陷阱，即便乔治是在说谎，他也愿意相信。乔治邀请汤尼去他开的餐厅，亲手为汤尼做晚餐。在等待的过程中，汤尼看到了那天婚礼上的新娘玛丽。玛丽在看他的眼神中有着莫名的敌意，这让他感到很疑惑。他询问乔治和玛丽的关系，才知道玛丽是乔治的前女友，两人曾交往过五年的时间，三年前分了手，但他们还一直以朋友的关系相处。玛丽这些奇怪的表现是因为得了抑郁症，碍于她的病情，乔治没有办法跟她撇清关系。听到乔治这么说，汤尼才放下心来。两人发展得非常迅速，每天黏在一起，一刻都不想分开。乔治幽默又帅气，大方地讨论自己之前的感情生活，那坦然的表情仿佛在说，我虽然跟很多人发生过关系，但我对感情是非常专一的，我喜欢漂亮的女人，我就是这么肤浅的男人。汤尼很喜欢乔治的坦然，在他看来，这就是乔治最有魅力的地方。而他也诚实地告诉乔治，他结过婚，他享受着和乔治在一起的每一刻，因为他一直觉得乔治跟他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
他太普通了，是大街上随便一拉就能找到的那种长相。乔治随时可以找到一个比他好看100倍的女人，所以在乔治提出要和他生孩子的时候，他非常震惊，随之而来的是激动和惊喜。那一刻他坚信乔治已经认定了他。后来乔治开始带他去各种上层人士去的娱乐场所，带他去买各种各样的珠宝首饰，只要是他看中的，乔治眼睛不眨就去付款，这让他感到受宠若惊。和乔治在一起时，经常会忘记自己也是律师职场界的女精英，每次上庭都带着从容的自信。他醉倒在乔治给的温柔乡里，很快就发现自己怀了孕。初为人父母的两人无法形容内心的激动，激动之后还有一件事情要提上日程，他们立即举行了婚礼。婚礼的步骤一个不差，唯一让人不明白的一点就是没有结婚戒指。汤尼的弟弟为此感到非常不高兴，我将姐姐托付给你，为什么你连戒指都没有准备？而汤尼却站在乔治这边，就算没有戒指我们也会很恩爱。乔治似乎也有了底气，这就叫做没有金钱利益的婚姻。那时的汤尼还不知道，对于乔治来说，戒指就像是婚姻带来的枷锁。乔治渴望着拥有幸福完整的家庭，却不愿意被这段婚姻束缚。婚后汤尼以为自己可以完全拥有乔治，他们也会过上幸福美满的生活。然而玛丽的自杀打破了这一切。玛丽自杀的原因很简单，就是因为知道乔治结了婚还有了孩子，受不了刺激，一时想不开。好在发现的及时，没有生命危险，不过抑郁症比之前更加严重了，需要住院接受治疗。从那之后他们的日子无法消停，乔治没有办法对玛丽不管不问，就算玛丽半夜打来电话，乔治也会耐心的安慰。汤尼的肚子越来越大，他们也开始着手准备婴儿用品。去买婴儿床的时候，乔治满脑子都是玛丽，一副买哪个都行无所谓的样子。接到玛丽的电话，直接将钱塞到汤尼手里转身离开。玛丽的电话打来的越来越频繁，接到电话的乔治哪怕凌晨3点也要立刻赶过去。乔治只是做一个朋友该做的事情，等到玛丽出院，一切都会往好的方向发展。或许是他太过善解人意，导致乔治得寸进尺，乔治甚至开始夜不归宿，打电话也是匆匆挂断。他忍无可忍，收拾东西准备回娘家，不管乔治怎么解释，他都执意离开，甚至还说永远不会再回来。可仅仅一个晚上他就消了气，转身就约乔治出来主动道歉，这让乔治也知道了拿捏他的办法。所以乔治并没有顺着台阶下，反而更加有底气告诉汤尼，他不可能放着玛丽不管。两人僵持不下，最终还是汤尼妥协。忍耐的太久，汤尼的精神也出了问题，经常失眠，总是喜欢发脾气，无法控制自己的情绪。医生了解了他的情况，建议他药物干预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乔治以让他好好休养为借口，找了个临时住所搬了出去。那个地方乔治已经租了下来，之后他们两个吵架或者像现在需要分开的时候，他都会搬到那里暂时居住。汤尼不明白，难道这个时候乔治不是应该陪在他身边让他安心吗？但听到乔治说是医生建议的，又再次妥协。一个人独处，他的情况没有得到缓解，反而越来越严重了。当他来到乔治的临时住所，不是他想象中的小房子，甚至比他现在住的房子还要大。乔治基本将自己所有的东西都搬了过来，还添置了很多生活用品，俨然一副不准备再回那个家的样子。他忍无可忍，将所有的愤怒都发泄出来。如果不是弟弟和弟妹拦着，他或许会做出更疯狂的事情。而整个过程，乔治都站在一旁看着。再次醒来时，一群法院的人闯了进来，说是乔治欠下一笔钱，现在要依法查收房子里的所有家具。他无奈地看着家里被搬空，也没有心情听乔治解释，暂时搬到弟弟家里去住。他后悔这么仓促地结婚，这和他想象中的婚姻生活完全不一样，这一切都是他自作自受。事到如今，他只能接受这糟糕的生活。回到家里的时候，家具已经被送回来了，
乔治两三句甜言蜜语，他又立马消了气。果然是好了伤疤忘了疼。不久之后，汤尼顺利分娩，是个男孩。在为儿子取名字的时候，两人的意见产生了分歧，最后还是乔治的强势占了上风。乔治并没有因为有了孩子就将重心放在生活上，他还提议让玛丽来看看孩子。看着他和玛丽一起抱着孩子的样子，汤尼心里很难受，仿佛他们才是一家人。不仅如此，乔治还请来一群朋友来家里吃喝玩乐，表面上对汤尼体贴备至，给所有人留下一种好男人的形象，事实上他还是以自我为中心，根本不关心汤尼和孩子。在孩子没出生时，他说过的话也没能兑现。汤尼有事让他看孩子的时候，他总有一堆理由，没有办法，汤尼只能去哪里都带着孩子。乔治并没有因为他的退让而收敛，不但总是夜不归宿，还和其他女人睡到一张床上，被发现之后装无辜，表示自己喝醉了，什么都不记得，保证和那个女人什么都没发生，说着还流下眼泪，表现出一副很可怜的样子。汤尼那廉价的同情心又开始泛滥，他再次选择原谅这个男人，尽管他根本不相信乔治说的话，他一直很清醒，只是在欺骗自己。就算弟弟也看出了他们之间存在的问题，让他离开乔治及时止损，他也有100个理由和乔治继续在一起。弟弟看透了他的心思，多说无益，索性随他去。但他的隐忍已经达到最大的限度，在和乔治朋友们聚会的时候，他喝醉了，疯了一样向所有人控诉乔治的所作所为。乔治根本不像你们看到的那样，他不但酗酒，还经常犯病，无数次抛弃我和孩子，对我们不闻不问，在外花天酒地，根本不配做一个丈夫，一个父亲。场面因为他变得异常混乱，清醒过来的他也不为刚才的行为感到后悔，因为他实在忍了太久了。乔治去澳大利亚出差，两人暂时分别，也给了两人一个喘息的机会。汤尼知道乔治并不是去工作，而是为了逃避现在的生活。某天晚上，他们打了一通电话之后，汤尼就将一整瓶治疗抑郁症的药吃了下去。好在弟弟发现后打了急救电话，他才捡回一条命。几天后，乔治从澳大利亚回来，两人见面时，汤尼很平静，随后提出了离婚。他想要的是安稳的生活，不是丈夫隔几天突然消失，然后突然出现。想起他的时候甜言蜜语，想不起他的时候电话都不回。乔治不明白，当初他就是这样的人。汤尼明明知道，为什么还要跟他结婚？两个人这种生活状态不好吗？生活中一定要有激情，不能只追求平淡。他生来就是这样的人，不会为谁改变。汤尼也明白这一点，所以挣扎之后选择了放手。关于孩子的抚养问题，汤尼也不想再争什么，就由他们两个人共同抚养，这样是对孩子最好的方式。当乔治意识到汤尼真的要和他离婚的时候，突然开始发疯，将车速开到最快，剐蹭了好几辆车，甚至威胁汤尼不要试图抢走孩子，毕竟法院不会将孩子交给一个精神不正常的母亲。汤尼抓紧时机开门下车，他简直要被乔治逼疯了，后悔曾和这样一个男人在一起过。后来两人离了婚，走出法院的那一刻，两人都很轻松，整个过程两人一直牵着手，丝毫看不出是刚离婚的样子。因为孩子的原因，两人避免不了经常见面，一来二去旧情复燃。没有了婚姻这道枷锁，汤尼变得平静了很多，不会经常大吵大闹哭天喊地，或许没有期待也就没有失望。而乔治似乎也变了，从不觉得自己有错的他，开始为以前对汤尼做过的那些事忏悔，请求汤尼的宽恕和原谅。而汤尼早就不在乎他的忏悔究竟是不是出于真心，他觉得现在这种状态挺好的。他们是儿子的父母，也偶尔成为对方排解寂寞的工具，这样的关系一直持续了十年之久。十年的时间，他们都变了很多，汤尼的事业风生水起，每天都有很多工作要忙，跟乔治在一起的时间越来越少。乔治开始受不了汤尼对他无所谓的样子，在汤尼那里，他变成了一个可有可无的人，这让他开始变得非常焦虑，
很长时间不见汤尼，他直接跑到汤尼的公司，质问汤尼是不是已经有了别的男人。汤尼一气之下直接承认，两人发生了离婚十年来最激烈的争吵。乔治还是那一套惯用的伎俩，威胁汤尼不要让他的孩子叫别人父亲，否则他会用尽一切手段去争夺孩子的抚养权。汤尼早就不吃这一套了，为了气乔治，他告诉乔治已经安排儿子和他的新男友见了面，两人很合得来，看起来比亲生父子还要亲密。这成功惹怒了乔治，两人的争吵声整栋楼都听得见，如果不是同事赶来阻止，他们打起来都有可能。汤尼因为情绪激动犯了病，吃了药才镇定了下来。也就是这次争吵之后，汤尼去雪山滑雪摔伤了腿，经过几个月的康复治疗，他顺利出院，还认识了一群年轻的小伙伴，给予他很多帮助，也给他带来了很多快乐。而这期间乔治没有来看过他一次。现在虽然已经出院，但还没有完全康复，走路还是一瘸一拐的。他再一次见到乔治是在儿子的学校，老师找两人谈话，在乔治与老师交谈的过程中，他一直看着乔治的侧脸。不可否认，十几年过去，他还是会因为这张脸心动。而乔治自从坐下的那一刻，只是面无表情地看了他一眼，走的时候也没跟他说一句再见。这个男人就是这样，反复无常，他早已习惯。如果爱上一个人，但无法包容他的全部，只要放弃不去追求，难道就会得到幸福了吗？汤尼作为一向喜欢在图书馆学习的律师，所接触到的原都是和他前夫一样的严肃而认真无趣的人，所以更容易被乔治的风趣幽默和成熟的男性形象所吸引。只是成年人的世界太复杂了，每个人都无法让别人只做自己想让他做的事，而忽略每个人都是独立思想和个性个体的存在。离开一个人的原因和最初爱上这个人的原因往往相同，那个吸引你为之着迷的地方，身上的特质往往也是最终折磨你的根源。仔细想想会发现这句话特别有道理，爱情里完美无瑕，可非要安上一个枷锁，用一张纸捆绑彼此，这张纸带来的是自以为改变控制对方的权利，让我们只能看到自己想要的和得不到的差距，把曾经吸引我们的特质变成了让我们厌恶憎恨的缺点。婚姻受法律保护，但保护的是财产，不是爱情，因为婚姻法里不曾出现过爱情这两个字。可是爱并不意味着注定是遗憾，所有的爱情都不可能完美，但只要两个人都努力，有一个人愿意退让，就可以坚持得下去。什么国王还是做王后，最适合相处的模式应该是我是公主，你是王子，互相尊重，互相扶持。像志向树里所说的，根独立而枝叶却紧紧相依，没有绝对的错，没有一方的错，相互承担才有了家庭，而不仅仅是爱的国度里孤傲的王和卑微的王后。我们始终应该相信，只有平等的爱情才能长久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一定要继续关注阿易，接下来还有更多精彩的故事等着你们。